影视圈除了演而优则唱、演而优则导之外，也开始流行起演员转型做制片人。日前，女星叶璇担任制片兼主演的《潘多拉的秘密》在横店开机拍摄。演员兼制片人的最大好处就是能为自己量身打造角色，将自己最出色的一面展现在观众面前。对于叶璇来说，她的国际华裔小姐冠军身份无疑是最大的优势，她也得以将这一优势扩大化。当天拍摄的是一场武戏，叶璇在武术指导的带领下和对手演练了多次，随后才满意的正式开拍。此时叶璇将外套脱掉，露出穿在里面的米黄色吊带低胸衫，下配白色紧身裤，傲人身材显露无遗。片场工作人员似乎早已司空见惯，但是对于近距离拍摄的摄影师，流点鼻血就在所难免了吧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上网看好声音，你在搜狐视频。大家好，我是默默吴莫愁。